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日常妆容，如果感兴趣的同学请你继续看下去吧。先把头发规整一下，想看上面的那个画面而不是在看镜头。好了，我们第一步我先来上个隔离。我隔离用的是 CDP 的这一款旧款的隔离，抗用啊，就用了很久，这样有一点亮肤的感觉。为什么用拍的呢？因为我感觉它这个延展性不是特别好，大家请忽视我这里的这颗痘子，包都十几年了，我也不想再管它了。大家都喜欢用什么隔离呢？可以推荐给我。贴上粉底前遮一下黑眼圈，我用的开王地的这款 Warm L7， 还会用到 Ipsa 这盘小的，这一款也蛮好用的，这一款就属于那种比较细致的遮瑕。这边是调色盘，那这边是根据你不同的肤色去调这个颜色。黑眼圈，这里来点吧，给大家看一下遮瑕刷，然后就在眼这边。我怎么感觉我这个遮瑕氧化了，以前没有那么黑，比我肤色还黑了呢，看是不是。好了，我就不用再理它了，我就先直接上我的粉底。我用的 Covermark 的这个粉霜 YN00， 或者上那个粉底的时候你有美妆蛋就会把你之前上遮瑕给铺开，所以没有关系。有的时候我其实不涂鼻子的，因为我毛孔很大，你涂的话反而显毛孔会更大，所以如果你真的要涂的话，一定要确保你鼻子这边是不要卡粉的，少量多次。觉得黑眼圈没有遮得特别好，感觉是我的那个遮瑕氧化，小的 Ipsa 的遮瑕盘去遮一下，调一下，遮一下这个。这个痘印蛮久了，其实我觉得遮瑕好难，遮不好就太突兀了，要不就太厚了。妆的时候这边不都是有棱棱角角，就感觉跟你下面不是很平均，然后一般用这个餐巾纸，然后在边上，然后把它抹一下。我本身脸就比脖子要白一些，就抹下来会有一些这样的粉，过渡比较自然一些，显得你轮廓也小一些。用的散粉是一大饼，这是它的小海绵，是这样子的，一下定个妆。那我们接下来就上眼妆啦 ，Pillow Talk 的这款 Pillow Talk。我这是我刚买的盘，但是我超级超级喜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超级温柔，而且很日常，很温柔。为什么我早点没有入这一盘啊？我觉得太喜欢了，我能看出来，哎呦，放得太里面了，真的是很好看。把手脸盖一下，超级好看，我觉得这个闪光的这个颜色超美的。来看一下，然后这个头蘸取这个颜色，但是要注意的是这边不是有个骨头吗，就不要超过你这块的轮廓的骨头，这样再打可以把轮廓凸显一下。这个颜色你其实看不太出来，但是它有一点点提亮的效果。有没有看出来呢？眼下也带一点。我第二步会用这个颜色，可以看22号，然后是这样子的，打在眼睛的1/2处，中间不要打得太实，就是从两边往中间晕一下，这样往中间晕，然后
露一下，可以带一下你的剩余的粉，是不是感觉眼睛稍微有点神了？好喜欢这个盘，爱它到无法自拔。但是这个相机特别的吃色，为什么中间打的要少呢？你想两边你的阴影下去了，那你中间就感觉你这个眼球就是会放大了，两边都画好了，稍微有点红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等会就可以把它还用这个颜色给压住。这款，然后这个头，对，会比这个头要小一点，我刚才用的，大家看，都是 Sigma， 用这个刷子蘸取这个颜色，打在眼尾处还有眼头处，但是打的面积会比干玫瑰色要在面积小一些，主要是加深你的眼神，最好打在它那个眼睫毛的根部多一些。是不是这边就感觉它重一些，咖啡色可以往后稍微拉一下，因为我们等会还有眼线，眼尾要过渡一下，这样会比较自然。我们可以用这样的晕软刷，这一款也是 Sigma 的，去大体的晕染，但我觉得我今天这个粉上的还可以。好了，然后呢我就要用这个很亮的这一块，我用手点在眼皮的中间，下面也来一点，后面自觉起名，在前面加一些亮亮的 Lermaseed 这一款，这个是赠品，但还蛮好用的，就在这儿，而且很好画，就不会弄得到处都是亮亮的感觉吧。我特别要隆重的介绍一下，因为我以前化妆呢会把这两个顺序弄反，但是我发现你不能弄反，你弄反以后你的眼妆就很不自然，所以呢你在上眼线前一定要先加睫毛，刷睫毛膏，然后再去补你的眼线，这样会很自然。这款睫毛夹是植村秀的，我一般夹完第一个呢我就马上涂睫毛膏了，我就不会等，因为我怕它下去。是 Kiss Me 的睫毛膏，很好用，很多人都有在用，用这个弯的这块去刷，眼睛的弧度是反方向的，你这两边就可以刷得到，那就有神了。下睫毛我用的是 Innisfree 的这款下睫毛，它的刷子特别小只，就会有一点点加深的效果。好了，两边就会比较有神了。那等睫毛膏干的时候呢，我就会先画我的眉毛，已经用的看不出来了。植村秀的眉笔是削的，大家看一下。你不是上面和下面有两条界线吗？我一般先把下面这个界线给定一下，多高，再补上面的，把这个轮廓给弄出来。哇，我觉得讲解好难。然后前面，我会拿这个去扫一下前面的眉头，让它自然一些。现在来画眼线，我用的是 Kat Von D 这个 Tattoo Liner 棕色的，你就是去填眼睫毛之间的那个缝隙。其实你说如果你还没有画你的眼睫毛，你去画一条很顺的线，那这个呢其实就是去填充，就很容易，而且会很自然。这样扒着就跟涂色一样，这样就会很自然，就感觉这个眼线是长在你的身上一样。带一下眼尾，找一个合适的地方，就比我
早上刚起床的时候要有深很多很多。同样的，我再把这边的眼线填充一下，就来上腮红，心机腮红，它是资生堂旗下的一个品牌 Pink 200，它里面会附赠一个小刷子，那这头是海绵，这头是刷子的那种毛毛，里面是这样的颜色，先用这个海绵去占据中间的部分，打在你想要的你脸上腮红的中心点，然后再用这一头蘸取其他的粉，在它这个中心的地方再去刷，这样就会有层次，然后也很好看。一般会打的比较往上，因为脸比较长，苹果肌也不是很明显，所以打到往上一点感觉会有精神一些，对我来说。中间线也红红的，我一般就喜欢蘸取这两边的，就是这样，然后它的边缘这样画圈，我觉得很适合亚洲女生。过渡一下在鼻子上，就感觉你这个人充满了元气，气色特别好。那浅色呢，在眼上面画一下，这样有提亮的效果。欢迎来到我的高光时刻。高光呢，我用的是 Cinema 的这个刷子，高光刷，头是这个样子的。迪奥的这款001，比较自然的一款高光，它不会很炸眼，用了很久，感觉这款高光可以用一辈子。在你的鼻头来一点，然后这边可以来一点，把这块的皮肤给蓬起来，下巴来一点，然后上额头，还有这里眉毛下面。我用的是 CDP 这款13号，很温柔的一个颜色。好啦，那今天就画好啦，看一下。其实还有一点，如果说你想要有嘟嘟唇的感觉，在嘴这块也可以上一点高光，再加一点。然后就下巴这里加一点阴影，我用的是这一盘 Benefit 上面的鱼粉就够了，这样怎么样？谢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我先凹点造型。